呀，反正有他们时光。好努力啊！你猜我今天来干嘛？我来给你比大皮裤。你不是特别爱用大皮裤照相吗？今天再来比一比哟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来自美丽的村姑，我美吗？龙丽，你知道我是Hello， 我是杠上花，我是龙丽的小娘子。Hello， 我叫翠花，我是龙丽的小可爱，我可爱吗？你们喜欢我吗？我美吗？好美。故事从拜托的粉丝开始。人群中你是最耀眼的那颗星。闪烁着自己的光芒，照耀了别人。却不曾想过自己会耗尽能量。带着梦想走上了那条未知的道路。越走越远，越走越黑暗。但是希望你不要轻易放弃。也许下一个转角就能看到阳光。努力的人总会有回报的。你不需要戴着面具生活。真实的你。最可爱的你。最棒的快男。那些所谓的失败，只不过是成功路上的垫脚石罢了。最大的收获就是认识了我们，认识到了更多的兄弟，也学到了很多，不是吗？勇敢走下去。
멘붕 Faking tough and cowardly, selfish, wanna be in the mirror, you're just 在山顶那边，海底那边有一群蓝精灵，蓝精灵，他们活泼又聪明，又聪明，他们调皮又灵敏。理太少逃避，太多勇气，只是为了好奇，还有什么值得写？ 你都没想到自己，我以为是59秒。我要计划你还没走，像小时候那样拉着我，不再给不对，火车能爬过啦啦啦的人都还累，还没 carry head。Let's fly and fly and fly。我们俩的爱情就像热情的沙漠。 世界 set it free， drop the beat now。就会跳。下啦，撤啦，撤啦，不啦，巴拉巴拉巴拉，你不累吗？